你好，你叫什么名字？你是哪国人？你的序号是多少？好，现在开始第1到3题，每题你会听到一段话，请在低声后复述这段话。现在开始第1题。1、狮子发现兔子正在睡觉，便想趁机吃掉它。这时，狮子又发现不远处有只鹿，便丢下兔子去追鹿。兔子被惊醒了，马上跳起来逃跑了。狮子使劲地追鹿，可是追了半天也没追到，于是又回头去找兔子，却发现兔子早已跑掉了。狮子说：“我真是活该，因为贪心，丢掉了几乎到手的食物。” 2、把一勺酒倒进一桶污水里，得到的是一桶污水；把一勺污水倒进一桶酒里，得到的还是一桶污水。显而易见，酒和污水的比例并不能决定桶里东西的性质，真正起决定作用的是那一勺污水。酒与污水定律说明，任何细微的破坏都会危害全局。我们应该在破坏产生之前，及时将隐患处理掉。3、
大事业往往要从小事做起，没有做小事打下的牢固基础，是很难成就一番大事业的。会做事的人通常具备以下3个特点：一是愿意从小事做起，知道做小事是成大事的必经之路；二是有明确的目标，知道所做的小事积累起来的最终结果是什么；三是要有一种坚持不懈的精神，使自己不断进步，只有这样才能实现从小事情到大事业的转变。好，现在开始准备第4到6题，可以在试卷上写提纲，准备时间为10分钟。
准备时间结束，现在开始朗读第4题。第4题结束，现在开始回答第5题。第5题结束，现在开始回答第6题。
好，考试现在结束，谢谢你。